大家好，我是杨美丽，现在在云南大理这个小湾镇钓鱼。今天是我钓鱼的第6天，昨天钓了几个小白条，今天又继续抄小白条。为什么我要抄小白条呢？因为我刚刚练手嘛，练我的甩竿呢，一直挂衣服。二是的话，我朋友他们钓那个大海竿都是用小白条钓的，我不钓小白条，哪个来钓小白条是吧？先看能钓多少小白条。目标80个哦，现在都没钓几个。上哪去了？跟你怎么说的？赶街朝下。哎，挂了个鱼。对呀、这个鱼都挂到钩上面了，你都不知道。这是人钓鱼还是鱼钓鱼？挂在钩上面我都不知道。钓鱼人的手，你看没有？还做的什么指甲？钓鱼人的鞋，你看没有？小白鞋，现在都成了什么鞋了？泥巴鞋。看我的钓友，一排一排。这个是我们钓鱼的环境。你看那个上面黄黄的，那就是鱼道。然后这下面，这个就是我的钓椅。环境好美。下雨也要钓鱼，这才是钓鱼人的精神。哎，钓了个大鱼！哦，一顿收获。哇，这是我钓的第一条这么大的鱼吧？哎，我钓了个鱼！这么大？白条吗？不是白条，黄黄的。美丽太难了，钓不到鱼，他们说钓到鱼，他们也说，主要是我不知道我自己钓到鱼了，我还以为是，挂钩了。哇，这边的树桩太多了，老是挂断线，我刚刚以为挂了，然后给我抽起来，结果是一条鱼，终于有一点钓到鱼的快感了吧？因为开始都不懂他们为什么钓鱼会上瘾，会很开心。哇，钓到鱼的真的是好兴奋啊！今天大家的口都挺好的，都钓了好多条鱼，哇，全是鱼。今晚有的鱼吃了，哇，感觉好香啊！闻着还挺香的。看着也不错。今天是美丽睡帐篷的第6天，今天终于收获了好多鱼。今天大家的口都挺好的，吃上鱼了，也钓到鱼了。今天终于知道钓鱼的快乐。你看我上鱼的那一刻，我就拿着那个鱼给旁边的人说：“啊，我终于钓到一条鱼了！”原来真的上鱼的那一刻，真的很开心，很想炫耀。感冒好几天了，连续睡了6天的帐篷，真不容易。因为钓鱼的话，就是每天晚上要钓鱼，要熬夜的，要守到凌晨1点钟。继续加油，希望在这里多坚持几天。